1000多年前，中国分裂成三个国家，不停地打仗。打仗首先要吃饱，有个皇帝为了不让战士饿肚子，在军队安插摸金校尉官衔。这官衔是干嘛的呢？就是到处探看古墓，破门开棺，跟死人借钱买粮食。摸金校尉规矩森严，凡开大墓必须在地宫墓室的东南角点上一支蜡烛，方可开棺摸金。若蜡烛熄灭，必须将到手的财物原物放回，退出墓穴，否则将有灾祸发生。